其实每一次来的艺人，不是有新的戏就是新的专辑。那每一次来，其实每一个人都有多多少少的不一样。但是我每一次都会请一位心理医生来研究一下你现在的心理状况。哎，因为有的人想追求女朋友啦，有的人想生第二胎啦，对对对对不对对不对啊？有的人想干嘛啦，对不对？所以，哎，邱医师，大家好，大家好。哎，所以有的人深信不知道是真的严肃还是假的严肃，但是让人家看起来很严肃，那他是有什么病吗？哎，让我们欢迎刚出片的小鬼洪森。大家好。哎，小姐好。哎，我不知道你是个严肃哥。哎，哦，我有一点点，一点点。为什么呢？我不知道哎，那我先送我的这个 alien 外星人。对对对对，就这个袋子里面装着这些东西。你这个是所谓的这个像潮服一样的，对，这是 CD 对不对？这个是 CD。然后呢？这个是画笔，画笔。哦，对不起，我好俗气，我说红包袋。它里面有可以让你着色，然后着色的对不对？对，嗯，整本都是我画的。刚好结合他的专长嘛，对，然后就是让粉丝可以去涂色，嗯，这是现在最流行的舒压的工具，疗愈舒压的工具，对不对？就是有压力的人就来画，到底最近压力有多大？就专注在那边，就暂时忘记他的烦恼。现在买专辑的福利真好，没有 CD 不值钱了，知道吗？越送越大，主要是买个绘本，对对，送画笔，送 CD， 对不对？对对，送 CD， 送 CD。谢谢，然后这次是他跟卫斯理。对，小姐好，大家好。好，卫斯理是大概，我访问人当中属于那种就是摆在那个不太讲话的那一类。哦，对不对？喝多了就讲话。他上节目比较反差，对，他私底下可惜有私下很好笑的。我跟他相反，对，就是说上节目很严肃，私下很不严肃，对不对？嗯，对。那这个都有病嘛，对吧？所以我今天才在这儿。今天才在这儿。并不轻不轻。好，那另外呢，六月跟威廉拍了一部叫做《爱像花少女》。即将在1月3号就是出首播。哇！哇塞，这是什么？摔跤？是卖便当啊？这有点像，有点特技，你知道吗？等一下，请你告诉我，这是一个剧中什么样的情节需要这样？是摔跤吧？床戏的开始，床戏，哎，对不起啊，问一下邱医师，床戏需要这样开始吗？我生了3个也没有这样开始。这好像，所以这样子开始的音，哎呦，就属于那种干柴烈火型的，对不对？嗯 ，So happy。So 累，好累。这个动作好像让他就是脊椎，我那时候在。对，因为其实他很危险，很危险，因为你抱不动他就摔下去了，对不对？他其实抱得动我，但是因为我是一把老骨头，你知道吗？他没有先告知我，他要把我往上抬，所以我是在未知的状况底下被往上抬之后，我就这样。整骨脊椎啊！你在被整骨了。嗯。还有那一段不收音，因为就。满满的那个脏话，脏话，他应该是哦，你这个鼻很痛哎，很痛。你知道所有的娇喘声，大家都以为是我们很享受，不是，是好痛哦，怎么这样？这个戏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戏？你们两个人的关系是？戏里面他其实是我最好朋友的儿子，就是柯洁，对，是演我妈妈，所以是姐弟恋哦。大概差，应该在差谁？这个是怎么回事？哎，等一下，这个床戏我们也看很多了，有需要这样吗？小鬼，你有拍过这样子的床戏吗？哇塞，这个我在下面的。哎，我真的就把它抬起来了耶！而且你知道，从头到尾都是那个导演拿着 walking， 就告诉我们说往上抬，往上抬，然后好来转10分钟，转10秒钟，怎么？然后我们两个这样听不。这个导演认为床戏真的是这样子吗？不是很多人可以做这种动作。其实他拍的床戏都大概类似是这样，真的比较高难度，对，都蛮高难度的。林毅知道你要拍这样子的戏吗？我们都知道，但是不知道这么的 detail。
就是有知道有床戏，对，但是因为那时候导演跟制作单位并没有说有这么的多，所以你们自己也出乎意料。对，而且我们当天是听指示，然后那个 walking 又非常的小声，所以你看我们俩都在微笑，但微笑当中是刚刚导演说什么啊？你说没有要这清流一下啊？清流一下，然后呢？然后很开心啊，哦，也很开心，然后呢？所以我们俩一直在微笑，然后在听导演的指令。哇塞，听指令做床戏，这个。其实蛮累的，蛮累的，对不对？哦，来，请坐，请坐。好，来，哎，请。哎，威廉，等一下，我们这个，我们有一种叫欧卡，你晓得吧？有小牌跟大牌，其实很准的。是。上次徐梦哲啊，哎呀，都来抽，然后也会解决一些问题。是。所以，如果你有问题的话，你是有问题啊！我已经被看出来。这怎么突破恋人未满友情以上的那个对，然后对，而且可以知道说你心里就想那个人，然后呢，你就可以知道说，现在卡在什么问题，对不对？对，哦，好的。所以现在要过去吗？当然不能让你马上就知道。等一下，这可以私聊吗？都来上节目，我还要你私聊，对，是不是？都来上节目了，是不是？难得有这个机会，你真的想生啊？我真的想，我想要在40岁之前把两胎都生完，只剩最后一年了。哦，对啊，最后3个月。我想要冲刺一下，所以今天我们特别搬这个椅子。对，可是来的不是我老公，是他。你老婆也来坐在这个椅子，但他那个时候没有说要还了。你们想要还吗？啊？你们其实有在想，只是没有想那么快。对。哦。有在想，因为有两个应该比较好。对啊，让他迪宝就是他的第一个老大嘛，让他有一个伴，我觉得是蛮好的。小伟讲的跟真的一样，那你呢？为什么我发言好像我是你老婆？今天你就扮演女性，因为他其实因为他是我儿子干爹嘛。对啊，我就跟他们每天都混。你们两个人听说是在玩具展认识的。04年嘛。对。这么久了。04年。你们也是11年了，11、12年了。夯不啷当就加起来就大概是10几年。听说以前他其实有帮你写过歌，但是没用，对不对？对，没有用。三四年前。为什么？就公司没用嘛。还是你？没有，不是，我很喜欢那首歌。但话说回来，就是我现在想想，那首歌，我现在唱才刚好，那时候的能力可能唱不了那么好。对。所以那3、4年前的时候，整张专辑的风格也就，公司觉得没有收这首歌曲。其实你们出道是差不多时候，对不对？对啊，他比我早一点，早一点啊，一点点。对。你还比他早一点点。你看人家都生第二个，小姐问这个问题，我好像不太方便发言哦。我出道多久？所以我没有问你啊。为什么要自己这样？你自己干嘛要跳进来啊？我会跳过人家比较敏感的问题啊，对不对？但是其实小果跟魏斯理其实是私交非常好，但两个人私交很好，一定有一些原因。为什么你们俩会特别好？这就是你知道。芸芸众生当中，这么多跟你合作过的人，对，因为我们两个兴趣很像，然后喜欢的东西的类型很像，衣服啊，然后还有很多不同的东西，艺术啊这些东西，所以我们不约而同的常常会一起聊现在有什么好玩的，有什么可以买的什么这样子，然后再加上其实我跟他的个性哦。有一点近，又有不会，又不太一样，可以互补，对，会可以互补。我们两个人好，我们两个好像我比较冷静一点，对不对？对，其实我私底下比较活泼一点，对，然后他比较严肃一点，我比较冷静，我比较爱闹，我很喜欢闹，我很喜欢玩。所以魏斯理是比较爱闹的，对，小虎也是比较严，他讲的话很无聊的。你们如果你们在看我们在外面吃饭。就是我朋友就说你们好像读书会好无聊，而且他在分析事情的时候是真的超，你懂我意思吗？就是分析，他很喜欢分析。但我觉得小鬼有点是据点王，你不管跟他说什么，到他那就结束停了，停了。不是，我跟你讲，我不是据点王，我反而是你说的另外一个方向。我不是据点王，我是延伸王。
我是延伸，而且延伸到很远，然后你会觉得延伸完了以后，这件事情大家就不想谈，对，不想聊了，对，太发散了，是吧？对，这种人是生性很严肃的人吗？还是应该是一种两面的性格？你是什么星座？射手。啊？像哎，射手应该啊？不是射手，那应该跑很远的。我的上身跟下半身不知道在哪吧？对，下半身比较远。拍戏遭责骂，转行当 bartender。你当一个新人来，你其实第一件事情你要挨得住骂。早期导演都很凶，我被导演踢过、骂过、揍过，然后直接剧本从我头上面 K 过去过。我说你演的有这么烂吗？然后就跑去端盘子跟当那个 bartender。投其所好嘛，刚好碰到喝酒不用钱的地方也好。1月20日起，每周六晚间8点，全新一季《爸爸去哪儿》第三季，就在中天综合台。因为人家都说啊，其实小鬼是严肃哥，我说怎么可能他是严肃哥？就发现他真的是，就是不好笑就对了，对不对？可是他遇到我发现一个很特别的点，他遇到小朋友，他会变撒娇娃娃音，然后跟小朋友的关系非常好，小朋友都好喜欢他。我喜欢小朋友，非常喜欢他。而且我也很想很有耐心，对，我也很想要赶快有家庭。对，你很想赶快有家庭？对，但碍于我要冲刺想要事业，对不对？啊，对，就没办法。在你的意思，卫斯理就是没有冲刺事业。有，他非常不适合当艺人，我觉得。性格吧。其实卫斯理那个时候，跟朱星要结婚的时候，就是正在朱星要很红，然后又冲刺是吗？对，那个时候他有找你商量吗？哦，有啊，当然有。我印象他是开着车到我的店门口，然后打电话给我。我就上车，然后我们就开始聊这件事情。对，那他的心情是既紧张又开心，但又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老实说，我们虽然年纪也有一点，但是真的遇到这种事情，我们自己都觉得自己还小。对，突然间来了，天上掉下来一个真的是礼物，但不知道这个礼物要怎么摆才会让他茁壮，你知道吗？就。他就很恐慌，对，因为那时候我感觉到好像有万箭射向我，我那时候心理压力其实很大，压力很大，对，真的压力很大，但是我又要，女方都不怕了，我怎么能害怕？所以我一定要扛起来。没错，嗯，其实结了也就结了，对不对？结得好好的啊，很好啊，小朋友很可爱啊，就觉得小朋友很可爱，超可爱，对，两次再生一个，嗯，对。但是他们结婚的年纪好像都没有李毅来的小，李毅那时候结婚的时候27岁，你几岁？30。哦，对，所以你真是嫁了个小弟弟呀！对，不过小弟弟现在也被他训练成了大哥哥了哦。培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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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投资，对，嗯，对，训练。投资一定有风险，基金有这种风险。什么都接得上，可是你看，就突然之间停止，没了，没了。其实说起来啊，今天这几位来，在演艺圈呢，我们都讲什么新人进来都有些潜规则啊什么。其实应该讲进入演艺圈都应该有一些自己的生存之道。我很想碰到潜规则，但好像都跟我没有什么关系。你长得也算够漂亮，但是不会。没有人喝得赢你啊，对不对？别这样。真的吗？威廉觉得他很会喝吗？女生真的蛮厉害的。没有，其实你知道，所谓的潜规则不是大家想的，就是说你当一个新人来，你其实第一件事情你要挨得住骂。你知道吗？工作人员骂你，导播骂你，导演骂你，什么人都能骂你。这是真的，对，是不是？对，而且他们好像出道还比较晚一点，早期导演都很凶，我被导演踢过、骂过、揍过，然后直接剧本从我头上面 K 过去过。我说你演的有这么烂吗？真的，而且我在棚内也被导播开步骂过。
所以你其实停止过一阵子，对不对？对，中间就觉得我好像不太适合这个圈子，然后就跑去端盘子跟当那个 bartender， 就投其所好嘛，刚好碰到喝酒不用钱的地方也好。所以大概经过几年，他又再回来，他就不一样了。其实那个时候再回来就不一样了。一开始我觉得比较心浮气躁，就觉得为什么拍戏要被骂成这个样子？好歹我也是人生父母养，对。然后以前的导演都是比较不是爱的教育，都比较铁的纪律。好，我觉得以前的导演会觉得说，大家都已经专业的演员在这里，那你一个小孩来玩什么？嗯，对，所以一定要用严厉的手法让你。快点哭，快点笑，快点进入状况。我真的，我那时候好像，我第一部戏碰到的导演叫做冯翠凡，就你看多巧，多巧，香港演员。对，然后那时候他是演我爸爸，然后戏里面那个他的女朋友是巩慈恩，是林伟的老婆。然后你知道香港的演员是非常非常准确，哪里该掉眼泪绝对不会漏死掉，不会漏死掉。然后那是我第一部戏，我不会哭。然后这个点就是我该哭的时候，我哭不出来。然后就一直在现场，因为会紧张，但以前的紧张就是会变成一种嘻嘻哈哈的态度，那不懂事，就是挨骂。然后我就被冯导骂，你看你，人家才是女装，你能干嘛呢？长得一副傻不愣登的，又没有身材，什么都没有。你要好好想想，你为什么要出来拍戏？从那天之后，我就觉得我不适合走幕前。戏精被击垮。对对，威廉有被骂过吗？有啊，一定有，一定有啊。因为我以前就是比较单纯的那一种，所以现在也是，就是愚蠢。以前是愚蠢，现在是单纯的。然后那时候拍戏，人家就跟我说：“哦，你而且只是节目的那种短剧，然后只是拉拉外景去拍这样。”然后那时候他就跟我讲说：“哦，你台词其实不用太认真看，不用什么背。”谁这样跟你讲？那时候好像是敖犬跟我讲，因为他已经，我觉得敖犬的心态可以啊。没有，因为他想说就是节目好玩，因为他其实比较聪明，对他比较对敖犬比较厉害。但是我会有一半的心态，我会跟敖犬一样，如果你背的台词太死，因为现在都要改剧本，对，有些人一旦输入他就改变不了。但是啊，如果背词很慢的话，你还是稍许要把它。了解一下，对不 对？我想说以我的聪明才智到现场就可以，好不好？对答如流啊，对，然后就非常的自然，就去我傻眼，然后我只是好像那时候戏大概就演说，我要买一个东西，哦，这个多少钱？这个多少钱？就是但是很傻，就是台词都讲不好，然后就一直 NG， 一直 NG， 因为整个台词根本没有改过，然后就是整个味道就是非常的烂，就只能一句一句的拍。那时候就是也是信心就受创，就觉得我到底适合拍戏吗？然后，因为我那时候唱歌跳舞也都很烂，所以我等于好像没有一件事情可以走。你在棒棒糖，你到底在干什么？我好像一直在卖笑，卖笑。好，所以这是很容易挨骂的。小鬼一开始有挨骂吗？有。软子的时候，我后来有拍戏嘛，一样，拍戏就会被骂嘛。然后是上综艺节目也有被骂过。啊，上综艺节目会被骂？对。我印象中那个时候两种综艺节目，一种就是最夯的啦，其他的当然有很多支线，谈话性，然后还有杂派的玩游戏的，玩游戏的，对。那如果你不够格，你是没有办法上谈话性的。对，像我们这样，我们是很幸福，我们可以在这边跟小燕姐聊天。对，以前是不够格是没办法上的嘛，对不对？那所以只好做苦工了，就开始跳水啊、杂派啊什么的这样子。那我印象很深刻是一个很大的池子，那天冬天很冷，然后制作人就在那个池子上面这样看着我们，这样下面这样跟我们说：如果你们再这样继续下去的话，我现在把钱给你们，你们就回去吧，好不好？就不要录了，然后就走。然后我们也不知道我们能不能上去。对，然后我们就一直抖，就继续在那边抖这样。现在听起来很可怜，但是人生其实有的时候就是要从这样爬起来，对不对？对，其实我觉得大概最不适应的应该会是你吧。因为我在入行之前，我在唱片公司做制作部的。那其实我在制作部的时候，我们都已经被骂爆了。那个随便什么都可以被骂。哦，那时候制作人很夯哦。对啊，订片要订错被骂，那时候还要烧货袋、烧光碟，每天我就坐在光是烧光碟，说不知道烧去哪里。便当难吃，你就别想做音乐。对对对啊，便当真的超重要，做音乐这件事。这个过程，我觉得你制
制作单位也一样啊，便当订的不好也是，他懂很多吃的。便当是，你知道这是录影当中唯一的乐趣，好不好？小确幸啊，对不对？对啊，然后入行之后，我觉得因为我是直接变成歌手，那我觉得一开始我们公司保护我们保护的蛮好的，所以我们比较少会遇到什么被欺负的状况。那我觉得印象比较深刻的就是有一次去一个比较南上的一个综艺节目，大家都在挤破头进去，然后有很重的才艺表演，然后他们就问我们说你们要表演什么东西，那我就想说啊，那我会弹吉他，那刚好现场有一个主持人也很会弹吉他，我就说那我跟他一起弹，一起弹好了，这样 OK 吗？弹一首什么歌这样，然后我就被骂说你以为你是谁啊？你有什么资格在他旁边跟他一起弹吉他？你弹得过他吗？然后那时候我才想说啊，可能不是我想的那样。可能就不是我想的那样说，我只是很单纯的想说，那我可以把我阿明老师，你一直在，你在暗示里面的人是谁？你是说小薇吗？你谈得过他吗？你说怎么舍得我难过吗？我觉得，哎，大家不要猜，已经明显，是很明显的，已经明显，我一定谈不过制作单位的人说的啦。对，不是他说的，不是他说的，制作单位的人说，因为我们是新人嘛。对。那我可能我提出这样要求，他会觉得说。你哪有什么资格去要求说你要跟谁做什么事情？所以我觉得那时候比较直啊，就是不知道说。威廉身价大不同，小巨蛋、红磡都唱过。其实威廉跟我们不太一样，唯一只有威廉跟我们不太一样，我们这四个人。为什么你知道吗？人家可是站上过小巨蛋的歌手。我这辈子我也站上过小巨蛋哦，我告诉你，这样我有办过。我也站上过小巨蛋。不好意思，再补充一下，就是还有红磡，还有红磡。其实像小鬼一样啊，从唱歌到演戏到主持到什么。他其实在不同的阶段都要找自己的定位，对，对不对？对，就实在没办法也去开点潮店嘛，什么的，消耗点时间嘛，对不对？是，对不对？其实你主持也好，唱歌也好，演戏也好，都是你这几年来，就是你如果不做就没有，你做反而会越来越往那个方向。对，因为其实这些支线是看你自己幸不幸运。所谓幸不幸运是你心里面觉得你是不是可不可以做。那我觉得至少我在主持的时候，我想要让大家不只是看到我只会搞笑好玩，那应该可以做别的事。所以就像小英姐说的，那我要开始做一些自己的副业，展现自己的才华，或者画画，做出图文集，然后慢慢的努力到可以演戏。那你搞笑好像不能太过，不然导演会觉得你们这些小耍小聪明的综艺咖，你们真的会演戏吗？你能来拍正头吗？对之类的，所以拿捏还是蛮重要的。给我机会的导演我都很感谢他们，因为我就是一个主持人对他们而言，但他们还是给我机会。所以威廉也是哦，对不对？对，因为其实跟他其实我们都是从团体出现，然后那我那时候在团体的那种定位其实本来就不是我擅长的东西，所以其实也是绕了一大圈，然后开始现在有主持。当然我是还蛮喜欢主持的，比如说可以给小安姐，对不起我打个岔，其实威廉跟我们不太一样，唯一只有威廉跟我们不太一样，我们这四个人。为什么你知道吗？人家可是站上过小巨蛋的歌手。我这辈子我也站上过小巨蛋哦，我告诉你，这样我有办过。我也站上过小巨蛋啊。不好意思，再补充一下，不是还有红磡，还有红磡，对，人家可是红极一时的男孩团体，我们三个都站上过小巨蛋啊。的确，我没有，我们，但是我们没有自己啊，我们没有自己，我们不是自己，而且要卖票，而且我们还去当他的嘉宾，对啊，那时候他们真的很红，对不对？对。但是我告诉你，因为偶像团体很红，你要再走出自己的路更难。对，真的难，真的难。凭良心讲，因为要把那个团体的形象给忘掉，忘掉。然后呢，你再来演一个这种，比如说啊，像什么《爱上花豹女》这种戏，其实
不是每一个导演都愿意的。但确实，当时候找他来演这个男主角的时候，其实整个剧组是有一点怀疑的啊，因为不知道他的表演方式会是怎么样。本来是想早休吧。我老实说，因为我老实说，我第一阶段知道男主角是王大陆。哦，是啊，是啊，王大陆啊，是啊，对。哇哦，那时候你现在有点不爽。大陆，大陆。但是后来没想到，第一天拍完之后，大家就觉得。哇，这孩子是真的会拍戏，哦哦，尤其是不穿衣服的，是演得更好。那如果是王大陆跟威廉，你想是谁？是威廉吗？王大陆有林真心啊，会不会伤人呐？是伤人，伤人的伤。卫斯理跟这个小鬼这次是。这算是你第一次的专辑跟他合作，对不对？音乐上，这张专辑叫做《Alien》。Alien， 外星人吗？外星人。外星人吗？你是外星人吗？还是？我是啊。脑袋不要开这个话题，会很可怕。不要开这个话题，不要开这个话题，小燕姐，小心。但我不能说太多啊，我不能说太多，因为其实这个世界上有一个国际组织是专门抓我们这种。好啊啊，就到这为止 ，OK。已经可以。我们那 Alien 跟拿破仑有什么关系？我这个话题可以开吗？可以。那拿破仑，其实历史上有很多你们觉得很了不起的人物，我觉得我是不该开这个话题。也是跟我们一样，都是不同，不在地球上生长的人。例如说，比如说 Michael Jackson 啊，Michael Jordan 啊，因为他们都很厉害嘛，大家都有出现在 MIB 这个电影里面。拿破仑他就是我这次去之前去法国，然后感受到那边的气息，还有我觉得大家想到拿破仑就想到另外三个字，滑铁卢。那我就觉得他很适合，好像。破坏再重组的这个进化的概念，对，所以说我觉得这张专辑呢是我破坏再重组之后的作品，所以拿破仑我觉得很适合当这首主打歌的名字。OK， 你讲破坏再重组我就懂了，对不对？对，艺人很多的时候就是要破坏再重组，有时候是走到谷底才有一个新的开始，没错，对不对？所以不到谷底，不会反弹的，不会。不会翻身，有的时候好像不到谷底也找不到自己，对不对？好，来我们看看拿破仑。一片跨时代的序，一场壮烈的爱情，下一秒的梦，忘了所有痛。对，不太一样，所以要请他讲一下。我觉得他以前的歌比较阳光，然后 key 都偏高，所以他很多共鸣是在这个位置的。那我这次想要帮他弄的就是比较成熟一点，然后做这种摇滚跟 EDM 电音的味道混在一起，所以我故意让他的 key 降低，把他的共鸣的位置变成比较下来，然后 key 走中，声音不太一样，走中间的。我觉得他中频很好听，中频很对，黄中频。王中平，你看吧，中平，连树哥还有好笑的时候。这首歌我们录了两次，对，开头十首歌的第一首就是这一首，我们先录这首歌，录完了以后呢，我们就继续往下录，录到最后觉得，这首歌其实可以更好。他突然间有一天打电话给我，因为突然找到你最好的声音，对对，第一次合作，常常就是。半夜我们就一直在 MSN 啊，现在没有，现在没 MSN， 是啊 ，APP 微信，微信，说出自己的名字 ，Line 啊 ，Line， 对对对，然后就跟我说，所以你老婆会不会觉得你晚上都在？会，常常会有简讯响啊响，对，半夜啊，对，但后来习惯了，也就不看了，因为一定是我，对，然后他就跟我说我们重录好不好？我说为什么要重录？他说他想调一下我的 key， 然后他就告诉我为什么，然后我也觉得，我觉得调得很好，是我听的最好听的一次。但是我们刚看完 MV 之后，我就小声的跟威廉说：“威廉，你觉得你跳得好还是他跳得好？”他没有。
其实不能问威廉，不能问我，我讲没有说服力。对，你要问说还有一个人他跟他谁跳的比较好？没有威廉，这就比较严肃一点。如果你说任何人跟我比舞蹈的话，老实说我都不在意，因为为什么呢？因为对于我而言，我觉得舞蹈不是我的强项，对，我的强项是这整个 MV 的气氛。对，因为这首歌其实舞蹈不是这么样的复杂，它蛮简单的，但是它能够去撑起，可是它的味道很好啊，比较重要。对对对，他这次来跟韩国的团队一起合作，那次 MV 是我去韩国拍的，嗯，啊，去韩国拍的，对啊，是，对，花大钱哦，花大钱哦，好，哎，其实啊，今天你们看我们有摆粘土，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我知道啊，因为他们两个人呢，据说是在玩具展认识的，然后呢是捏粘土比赛啊，两个男孩会不会有点无聊？怎么好不是捏粘土比赛，是做模型比赛哦。然后模型所有的原型全部都是用一种粘土做的。哦，你说公仔那个吗？不是这种，这种是我儿子在玩的，不是这种陪你乐粘土，陪你乐对。那这个粘土你会粘吗？也都一样啦，差不多啦，我们也没那么高级。所以你们两个能不能捏一个东西让我看看？你们两个猜看是什么，是不是？对对对对对对。不然这样，我们玩难一点好了，我们捏成语给小姐。你怎么知道？捏什么？他说什么？捏成语给小姐猜啊。成语吗？当然啊。好，你们两个来捏，我们来猜，好不好？好不好？好吧，你们来捏。好，我们在现在，你们在捏的当中，我们帮威廉来抽牌。好。六月想怀第二胎，欧卡抽牌超神准。你想问什么？第二胎。来来来。第一胎是儿子嘛？对，所以要女儿是你的梦想，你的梦想哪里可以看得到呢？你就看镜子就看得到了。所以真的会跟你一样？对，是我的。所以你看镜子吗？你叫李毅不要照镜子。威廉心中有个喜欢的女生，是这个名字我就不说了。好，三个字。好，那。大家都是朋友，那么如何从朋友到恋人，对不对？嗯，这个当中好像有一点点，怎么样？不晓得，有些阻碍吗？还是不知道有没有阻碍，所以能不能成？你现在就来抽一张卡，然后你的心中要想着他哦。OK， 你要想着他，然后我们就知道问题在哪里。对，很重要这个。好，来。你们讲话不要太大声哦，我会听得到。好好好。哎，你们两个是也不要太难哦，共同捏一句还是一人一句？一人一句。OK。你们捏的时候手会交缠吗？那我们跟六爷一起来猜啊。好。要先要先要想想着那个想着那个女生她的样子，然后有两个长得很像的人，不要想错了哦。好 OK。然后你要说好。我跟他成不成？不成的原因会在哪里？那要刀牌吗？你抽一张，自己抽一张。六月哟，会想知道吗？当然想知道，因为他很喜欢他。真的。好，那我们希望能帮到你忙。好，然后这边。好，再抽一张大的牌。大牌，对，也是稍微洗牌一下。哇，会不会就这一张？谎言。看到的是比较，看到的是比较，对。威廉现在抽心中的那一位，算是他的女神哦。他的女神，他的女神。来，你们看一下威廉抽的小牌是什么 ？S。这是一瓶水。往水杯里倒，好，好，风生水起。大牌是上司 ，boss。哦，这个是说女方的位置比较上面吗？你是说以你们刚刚那个？好，来来来，我们
请邱医师来解一下这个牌。好，威廉，其实刚才心里面想的问题应该是说我很喜欢他，但是为什么我们不能至今很顺利在一起？那这个牌的解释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你们都很想当对方的 boss， 你们都很想掌控对方或者说这段感情的进展。但其实这样子不行，应该是要怎么解？就是这个小牌，就是一定要有一个人啊，先一直的奉献，叫做倒水嘛，就可以融入任何的容器里面。但是就我目前得知，他是一直在付出啊。可能还要让他感受到，或让他觉得说，你一直付出，他没有付出，他会觉得可能有一点愧疚感，或者是觉得对不起你。对，所以你不要停止。哦，了解，我现在就把衣服。没有，有的时候啊，男生有的时候会有所坚持，我到底这样做会不会做多了会不会不好？对不对？或者是，哎，这样子会不会被人家看笑话？其实什么都不要想，你真的喜欢他，你就去默默的做，默默的做，想做就做，是，因为不做会后悔。哎呀。好像是哦，努力一下，对，因为不做你的人生这一次，你做完了以后如果不成，你也不后悔，这件事情就这样子。好，那今天晚上我就订一个夜店，好不好？我就这样嫁给李先生的，就是这样，对，就没有后悔，没有，对，没有后悔，对不对？哇，这两个人了解啊，这两个捏得好认真，捏得好用力哦。所以你们的成语是两个是同一个，不一样，不一样，不一样，好。好，来，你想问什么？第二胎，来，好，第一胎是男生，哦，对，我想的是第二胎是女生。我也这样想过啊。对，结果你三胎都男的吗？不会吧？啊，三胎都男，我那跟你一起抽牌的。我还有一个朋友生了七个女的，你觉得怎么样？哇，挺好的，七仙女。对，好，好。非常会不会就在今天上完之后，李先生等我回家就有了。哎，好，先是一个镜子，对不对？第二大牌是梦想，所以这个太好了，太好了吗？六月说你想要一个女儿嘛，对，因为第一胎是儿子嘛，对，所以要女儿是你的梦想。你的梦想哪里可以看得到呢？你就看镜子就看得到了。所以现在会跟你一样，对。所以我待会去看镜子吗？你叫林毅不要照镜子。好。又一直照。这个好像是我们出现过最好的牌。真的吗？这是我们真的出现过最好的牌。真的。哇。我刚问的是我事业会怎么样。吸引力法则吗？这真的是最好的一张。哦，真的。对。所以你的梦想照镜子，晚上你就在镜子前面一直看。那不要过十二点，对不对？我怕照到黑衣小女孩。梳头发。好，心想事成。你们弄好了没有啊？两位男生。好啦。好了吗？他还要一下吧？我差不多。你的好，你先拿过来。好，等一下哦，快好，快好。成语。对，烤鸡船。鸟，反过来，另外一边让大家看到眼睛嘛，对，这样。比翼双飞，不是。啊？一箭双雕，双。哦。答对了。哇！真的耶！我还以为双宿双飞。一箭双雕，所以你很想来，请抽奖。对。好。好。我好想要再捏一个哎。等一下。你他真的还蛮会捏的，蛮快的。相形之下，卫斯理就慢了。想问事业，对，好。不想问爱情，直接随便一张吗？你不想问爱情吗？我不想问爱情。你没有爱情吗？爱情我会自己努力，事业我已经努力好久。这严肃哥，我问到爱情的时候，你看他那个表情，还是他想问爱情？是我爱情可以，爱情我可以自己掌控的，自己掌控事业无法。事业我一直掌控不了。OK， 好，我一直掌控不了。好，稍微洗一下牌，然后收一下牌。事业分很多种啊，你想的事业要想是演戏的还是明确一点点的，明确的，明确一点。那就这张专辑吧。
好，哎呦 ，Alien， 自己抽一张起来，拿给小最好最好的牌已经被，那不会再出现吗？说不定会再出现啊。这是也要洗吗？还是你要许愿生第二胎，可能也可以。生第二胎，我第一胎都还没出来，我连老婆都没有怎么生。你真的有女朋友吗？我现在没有，但我觉得我要不要去耕耘这一块，我自己可以去掌控。但是事业这件事情，我一直都觉得我已经很努力了，但为什么都你已经很好啦，对不对？他目标了，还有一个目标，对。哇塞！小姐这个表情有点可怕。其实有点天堂到。要不要重抽？还要重抽？都抽了，怎么都可以算重抽？对啊。所以可以上美国排行榜的意思吗 ？Billboard。对，好。不会玩的。第一张牌。黄鸿升事业运，小燕姐镜面有蓝色。一个箱子，对不对？嗯，一个箱子。箱子干嘛？一个箱子装我刚刚那两只鸟。我是笼中人。大牌是很特别哦，憎恨啊，憎恨。好，其实你不要看字面上的解释，他的憎恨不一定是恨，而是请邱医师为我们解说一下，解说一下小鬼的这个心理。嗯，好。他刚才问的是这张专辑，对，会得到什么样的反响？是是是。那这张牌告诉你，就是说，其实会有些人不喜欢，是会讨厌他。对，真的吗？当然，嗯，一定会有嘛。你再好的作品，一定会有人不认同。哦，是。但是为什么他们会不认同？因为可能他们的眼界或者他们的视野是比较受限的。对，像这个盒子一样。哦，是一种曲高和寡的意思吗？所以你不用太过的在意。我不在意，而且好准哦。真的吗？嗯，我跟威斯里，有人反应。我跟威斯里在做这张专辑的时候，我们就已经说好了，就是这张专辑有可能是这样，而且是80%是这样。真的？所以呢，其实我们自己心里面都已经有一个谱，有一个谱了，一个。我就是要照这个方向，对不对？威斯里，我们有讨论过。对。啊？嗯。邱医师。嗯。好厉害哦！很厉害，对不对？真的，真的，好厉害哦！好厉害哦！那是因为你很专心想这件事情，是，所以就投射在你的选择上面。所以 OK， 所以当如果有这些，你就不要去管它。乐高 ，Let go， Let go， Let go， 乐高。严肃哥很厉害，来，我们看一下。我觉得我捏好烂哦，你捏超好的。当初我捏。你第二名嘛？他捏超好的哦。哇塞，你这个很难猜哦。这个可能，我觉得这个太难了，因为我没有办法捏出四块。我可以帮你一下下吗？可以可以可以，可以帮你一下下吗？好，因为我知道他捏什么，因为当初，因为这个游戏是我们当初玩的，好，只是我没有画的。对，这是什么筷子？筷子。对，这个东西呢，我帮他重捏一次。饺子吗？寿司不可能，嗯，也可以。这是锅贴吧？哦，锅贴，四海游龙。哦，哇，好强！这个是成语吗？强，好强！四海游龙是成语吗？还有另外一个，那九王座八方云集，八方云集。出来，小燕姐看，哦，对不起，对不起，我的筷子掉了，小燕姐看出来了，真的很厉害，锅贴啦，对，好强，哇，强哦，哎，好强哦，可是我想看你捏一个，我连上成语这关都过不去，哎，今天其实蛮开心的，第一我猜出错了他们的那个粘土，对不对？第二新的专辑会有很好的成果，也有想象中的成果，嗯，加油加油。付出奉献，就可成。是是是，希望也到时候支持我。六月最好了，心想事成呢，照镜子啊，林毅不要去照哦。好，我一定会准时在12点之前照镜子。